Hello， 欢迎来到 CWC Channel 一分钟 iPhone 小秘技系列。不小心删掉东西，别懊恼，很多时候可以找回来。打字不小心删掉，不要重打，三根手指往左滑，把它叫回来。Email 不小心删掉，不要怕，用三根手指往左滑，把它叫回来。Safari 浏览器不小心删掉网页，不要慌，按下左下方的加按钮，不要放，找到最近关闭，把它叫回来。相簿里照片不小心删掉，不用担心，到最近删除相簿里头可以找回来。备忘录不小心删掉，请放心，到最近删除的资料夹把它放回来。如果要学更多的 iPhone 小秘技技巧攻略，欢迎订阅本频道，谢谢，拜拜。